大家好，我是罗乙，欢迎来到罗乙时间。我们继续用亲子鉴定的实例讲解为什么从 DNA 能找到人类的祖先。我们在实例的讲解中常常用到基因组、染色体、编码序列这些关键词。对这些关键词不是很清楚的朋友，请看我们前面3集专门对这些关键词的介绍。在我们以后的整个系列节目中，都离不开这些关键词。DNA 亲子鉴定的原理是从编码的解码和数学分析去追寻亲缘关系。编码的解码和数学分析的过程，就是比较、分析、寻找这么多的相同的过程。有这么多的相同，才可以找到相同的遗传标记。有相同的遗传标记，才能确定亲缘关系。在我们所有的编码中，我们可以知道，数学概率显示30个编码2组相同，就一定是复制而来。在我们亲子鉴定的所有的编码中，都超过了30个，所以我们的遗传标记一定是复制而来、遗传而来，不是随机自己产生的。我们来分析亲子鉴定的实例。这是一个刑事案件的常染色体亲子鉴定。我们知道常染色体是我们鉴定父母双方和孩子关系的亲子鉴定。常染色体在我们人体当中有22对，其中22条是来自精子，22条是来自卵子。这一栏就是我们常常说的位点。一般来讲呢，在亲子鉴定的时候要鉴定10几个点，那么刑事案件一般要更多。像这个案件呢，它检测了16个，那我们在这里没有都把它写出来。另外它的每一个型别是不一样的，我们也没有把它表现出来，每一个型别都不同。那我们就来看第一个点。这第一个点呢，胚胎的2条染色体，一条来自精子，一条来自卵子。它的这一条染色体和嫌犯的同号的染色体，就是说可能我们不知道是几号，那如果说是2号的话，它必须是2号，它也必须是2号，就是相同染色体，同号的染色体。然后必须要是同位点，同一个位点，在相同的位点，相同的染色体，还要有相同的序列。它的序列没有把它写出来，那一定是相同序列。然后相同的序列的重复呢，一定是相同的，它是11个重复，它也是11个重复。所以可以肯定的是这条染色体是来自他这里的。那么这条染色体呢，和被害人是相同的同号染色体，同样的位点，然后是同样的序列，同样的重复数，15个重复数，它也是。所以这条染色体是来自被害人的。这一个点。第二个点呢，它的这条染色体和嫌犯的是同号，然后呢也是相同的位点，然后也是相同的序列，相同的30个重复数。那这一条染色体是来自嫌犯。这条染色体和被害人相同号、相同位点、相同序列、
相同重复数。所以这条染色体是来自被害人。所以这下面的分析我们把它省略掉，但是我们每一个人都已经会做了，都知道说是怎么去分析，就是2条染色体一定是一条来自精子，一条来自卵子。那么在分析的时候呢，一定是相同号的染色体，然后呢是相同位点、相同序列、相同重复数，那就没有问题了，就可以确定。这里呢，有1、2、3、4、5，这有8个，做了8个点，但是实际上他做了16个点。最后的结论是什么呢？结论就是本案由 STR 型别检测结果不排除嫌犯某某人为被害人的胚胎之亲生父，其亲子关系几率预估为 99.999998%， 这个是属于司法认可的，所以它不排除。我们知道 DNA 亲子鉴定有3种方法，一种是常染色体亲子鉴定，因为常染色体是包含了来自父母双方的染色体，所以它可以鉴定孩子和父母双方的亲缘关系。一个是线粒体 DNA 亲子鉴定，因为线粒体只是母系遗传，所以它是鉴定母系遗传关系的亲子鉴定。还有一个是 Y 染色体亲子鉴定，因为 Y 染色体只有男性身体中有，所以它是鉴定父系遗传的亲子关系。我们在前面的2个案例中所分析的都是常染色体亲子鉴定。我们现在来看的这个案例，它里面包含了3种方法，我们都可以来分析一下。这是一个寻找俄国的末代公主的一个事件，可以这样说是事件。这张照片中的这一位是沙皇尼古拉2世，他是俄罗斯罗曼诺夫王朝最后的一位统治者，在1917年的共产暴力革命中被推翻。照片中是他和皇后还有他们的5个孩子。这一家在那场革命中被杀害。当时传说有这一位最小的女儿说她已经逃脱出来了，没有被杀害，所以一直都在众说纷纭，成了一个谜。在之后几十年中，有超过200位女子声称自己是末代公主，加上媒体的炒作，好莱坞把它拍成了一部电影《真假公主》。那么到底这个最小的女儿有没有跑出来呢？还是一个谜。直到后来 DNA 亲子鉴定给出的结论，才知道了真相。我们现在来看，这是沙皇一家的常染色体 DNA 亲子鉴定。我们知道常染色体亲子鉴定主要是鉴定我们人体中的常染色体和父母的关系，因为常染色体一条是来自父亲，一条是来自母亲，就是22对常染色体，每一对的2条，一条来自精子，一条来自卵子，所以可以确定和父母的关系。我们来看这个大的字啊，
小的我们就不用去分析了，因为我们前面已经分析了很多常染色体的分析的方法。那我们现在就再来看一下这个大的就好了。这个呢是沙皇的一对性染色体，这是皇后的一对性染色体，这是其中一个女儿的性染色体。那么这个女儿的一对性染色体的2个 X， 一个是来自沙皇，一个是来自皇后，所以它的2个 X 性染色体呢是来自他们的，是没有错的。它的这2条常染色体呢，17个重复来自沙皇，也就是说它的这条染色体一定是和沙皇是相同号的染色体，然后是相同的位点，然后有相同的序列，有相同的重复数17，所以这条染色体一定是来自沙皇，因为它和它有一个相同的标记。那么另一条常染色体呢，和皇后是同号的染色体，是相同的位点，是相同的序列，然后呢18个相同的重复数。那么这一个标记和皇后是一样的，所以这2条常染色体是来自他自己的父母，分别来自沙皇和皇后，没有问题。那上面的有5个点，做了5个位点啊，做了性染色体还有常染色体4个，结果都是5个孩子都是这一对父母的孩子，没有问题。因为我们在这里已经简化了，它的一定有10几个点，我们在这里只把它列出了5个点。那总的来说呢，就是说他们一家人的常染色体亲子鉴定的结果呢，就证明了这5个孩子都是沙皇夫妇的孩子，也证明了从那个埋葬的骨头里面找到的他们的 DNA， 可以证明他们全部都死了，没有逃脱的公主，因为每个人的 DNA 都在这里找到了。我们现在来看沙皇一家的线粒体 DNA 亲子鉴定。这是一个放大的细胞图，在我们的人体细胞中有细胞核与细胞质，细胞核里面有染色体 DNA， 我们人体的23对染色体所包含的60亿 DNA 编码就在细胞核中。细胞核非常非常的小，细胞肉眼看不见，那么细胞核呢就更小，它只有 PM2.5 雾霾那么大。那么小的空间有60亿 DNA 编码，其中22对是常染色体，有1对性染色体。所以我们做父母与孩子的亲子鉴定的时候呢，是在常染色体上面做父系遗传的亲子鉴定呢，是在 Y 染色体上做。那么做母系的遗传呢，就是在线粒体 DNA 上做。为什么呢？因为线粒体 DNA 是来自母亲的，当精子和卵子结合的时候，精细胞里面的线粒体并没有进到受精卵细胞中去，受精卵细胞中的线粒体 DNA 是来自卵子的，来自母亲的。所以线粒体 DNA 是可以在母系里面代代相传的。虽然男性也有线粒体 DNA， 但是它不能往下传。它虽然来自母亲的线粒体 DNA， 但是它不能往下传。但是非常公平，
它可以把 Y 染色体 DNA 一代一代的往下传，因为 Y 染色体是父系遗传，只有男性才有 Y 染色体 DNA， 女性身体中根本就没有 Y 染色体。男性呢，虽然有线粒体 DNA， 但是它不能往下传，所以往下传分别是女性线粒体 DNA 往下传，男性是 Y 染色体 DNA 往下传。而常染色体呢，因为来自父母双方，所以每一个人都可以往下传，因为每一个人身体中都有常染色体 DNA。 这是线粒体 DNA， 线粒体 DNA 是环形结构，它和染色体 DNA 不一样，染色体 DNA 是双螺旋结构，这个看上去有点像项链一样，尤其是这些彩珠更是像项链。这彩珠不是珍珠，它仍然是 ATCG 4个编码构成的，绿色的是 A， 红色的是 T， 我们读一下就知道了， AAA TTT ATT 没有规律，我们知道没有规律，它不是乱码，它是编码序列。编码序列就是编排过的，携带了信息的。所以这16568个编码，线粒体 DNA 有16568个 DNA 编码，这16568个编码组成的编码序列就是我们人体的线粒体 DNA。 那么线粒体 DNA 是母系遗传，代代相传，如果做亲子鉴定的时候呢，就是在线粒体 DNA 上寻找相同的遗传标记。我们来看沙皇一家女性的遗传标记是怎么样子寻找的。第一代黑森大公爵和爱丽丝公主生了2个女儿，一个是沙皇皇后亚历山德拉，一个是维多利亚公主。她们身体当中的线粒体 DNA 有她母亲那里来的相同的遗传标记。皇后和沙皇生了5个孩子，5个孩子身体中的线粒体 DNA 都是来自母亲的，也就是说他们5个孩子的线粒体 DNA 都有和母亲相同的遗传标记。虽然儿子不往下传，但是他的线粒体仍然是来自母亲，只是不往下传，所以他们5个孩子的线粒体 DNA 是一样的。另一个女儿维多利亚公主结婚以后生了一个女儿，所以这个女儿的线粒体 DNA 和她妈妈和她外祖母有相同的遗传标记，和沙皇皇后和沙皇皇后的5个孩子都有相同的遗传标记。那她结婚以后和希腊王子结婚以后生了一个儿子，是菲利普亲王，就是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的丈夫。他身体中的线粒体 DNA 也是来自自己的母亲，然后是外祖母，然后是曾外祖母，然后也是和他们是一样的，有相同的遗传标记。当然它也是不往下传的。我们从这里看到了什么呢？看到这一家子的线粒体遗传标记是相同的，
那就可以，他们在那个骨头里面鉴定的时候，就可以鉴定到这5个孩子和妈妈的是相同的。好，那怎么样知道是他的呢？虽然这些都死了，可是这个是活着的。菲利普亲王到现在还是活着的，所以菲利普亲王的线粒体 DNA 和他们是一样的。然后菲利普的是来自他的妈妈，他的妈妈是来自维多利亚公主，维多利亚公主和她是姐妹，然后他们的母亲爱丽丝公主，也就是说都是相同的遗传线粒体遗传标记，这样子就可以确定他们皇室的身份了。皇后一家母系的线粒体 DNA 遗传可以得到非常精确、非常权威的鉴定，这就是把他们的线粒体 DNA 的亲子鉴定完成了。那还有一个就是沙皇的 Y 染色体 DNA 亲子鉴定是怎么做的呢？因为沙皇的骨头里面的 Y 染色体里面有它的遗传标记，可是呢还要做，虽然其实他们家族里面在那个常染色体里面其实已经可以确定是沙皇了，可是呢在 Y 染色体里面呢可以进一步的能够确定。当年沙皇还是作为王子的时候到日本去访问，被一个日本的警员砍了2刀，然后虽然没有死，但是他的受伤的那个血迹呢在衬衣上保留下来，而衬衣呢在博物馆保留下来，博物馆保留下来到现在还可以在上面的血斑的 DNA 还可以检测出来，所以这个衬衫上面的血斑的 DNA 和那个沙皇骨头的 DNA 完全是一样，就是有相同的遗传标记，所以从衬衫相同就可以证明是沙皇的。那么最后还在美国旧金山找到了沙皇父亲的堂兄的孙子安德鲁，这是活着的，他的 Y 染色体的遗传标记应该是和沙皇一样的，因为Y 染色体是父系遗传嘛，所以只要是他们这个家族的父系的，一定都有相同的遗传标记，所以他在安德鲁的DNA 中找到了和沙皇相同的 Y 染色体的遗传标记，这样就把他们一家的3种方法都亲子鉴定都完成了，而且都是准确的。